为我们是猫咪咖啡厅，那我们很在乎我们的空气品质，选用市售空气清净机都达不到我们成效。后来得知欧亚空气清净机有每个月采租赁的方式，师傅定期的维护、维修、更换耗材，节省了我们很大的一个时间成本以及人力，所以我推荐欧亚空气清净机。大家好，我是室内设计师陈宇豪。因为家里养宠物，还有在家里有供奉神佛，所以会有烟的问题。每个月有人来帮你保养的时候，才不会说里面竟然发霉，不知道。他会拿一张卫生纸擦给我看，然后到第2个月、第3个月有明显的改善。我有曾经使用过好几个品牌的清净机，业务在跟我介绍的时候，他有用检测仪去检测，结果他一台可以抵我3台，而且那个使用效果非常的快，所以推荐给大家，谢谢。